大家好，我是杰恩。Madam Chin 呢，今年40岁啊，她感冒，就是她感冒之后啊，她就久咳不愈，就是一直咳30天哦。那么喷 PEG 在她的喉咙的部位呢，就可以明显看到她可以马上止咳哦。Madam Chin 呢，她感冒后呢，30天内哦，她一直不断的咳嗽不停哦，然后喷了 PEG 就马上止咳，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止咳的方法哈。他觉得呢 PEG 很神奇，轻易的就帮助他止咳了，又有效，又节省他时间跟金钱，又不需要吃药，就能够帮他甩掉这个30天的咳不停的这个问题咯。Madam Chin 呢，他甩掉咳嗽的治愈法呢，就是把 PEG 喷在他的心肺、肾部还有这个腹部的穴位了哈。第一，当他缓解他的咳嗽呢，就喷在他的喉咙、心肺部，然后他喷完之后呢，他就感觉到整个人呼吸顺畅很多，放松很多，隔天他的咳嗽就好了。第二呢，喷在他腹部的肚脐上呢，是加强他的抵抗力，让他的咳嗽可以完全甩掉。有兴趣尽早脱离疼痛的人，可以多了解 PEG AI 除痛的效果。